阿美族的男生都是送出去外面工作的，然后有一首歌是这样流传的，就是歌词的内容在讲说，天快要亮的时候，我醒来了，然后看到自己的爸爸妈妈、兄弟姐妹都还在那种大通铺睡觉，就默默的心里面的默默的就讲说，亲爱的爸爸妈妈，请你们不要太想我，这样保重自己身体，这样就很简单。然后这首歌是一个很安静的歌，这样所以听起来有点像偶像的气质。祝福各位，祝福各位所有在外地工作的年轻人。能把希望里有沙拉，再鼓起来。如木啊，有沙都嘎古阿诺巴巴真都哈里奈。有拉如木啊，有沙都嘎古伊那阿毛沙里嘎嘎马布鲁，提布登都古迪人那木阿卡都迪哈拉登古迪人那古。能把希望里有撒海，再不起来。如木啊，有沙都嘎古阿诺巴巴真都哈里奈。有拉如木啊，有沙都嘎古伊那阿毛沙里嘎嘎马布鲁，提布登。希望里有撒海，再鼓起来。如木啊，有沙都嘎古阿诺巴巴真都哈里奈。有拉如木啊，有沙都嘎古伊那阿毛沙里嘎嘎马布罗。提布登都古迪人那木阿卡都迪哈拉登古迪人那古阿卡都迪哈拉登古迪人那古。谢谢。